这是世界上最尊贵的头等舱，单程的票价就高达10万元，而你可以体验到世界上最好的机场贵宾室，米其林9星大厨准备的精致法餐，还有法国最好的侍酒师为你精心挑选的美酒，保时捷接送机，以及机长亲自问候。跟我一起出发吧，我们看看法国人是如何定义优雅和奢华的。视频的最后，我也会讲解我是怎样以3折的超值价乘坐这趟法航头等舱的。咱们的行程从伦敦开始，经巴黎转机前往新加坡。伦敦虽然不是法航的母港，但头等舱旅客也有尊享待遇。Money, where's money? Premier, don't take cash card. Premier, La Premier, La Premier。值机员工看到了我是头等舱旅客之后，马上叫来了他的同事，全程陪伴我走快速通道，将我送入贵宾室。比较可惜的是，法航在希斯罗机场只是使用了一个普通的信用卡贵宾室，那这个就没有什么太多可以讲的，大家简单看一下休息室提供的食品和酒水。不过法航头等舱旅客也不是完全没有优待的，这个淋浴间信用卡旅客好像是要交钱的，但是我可以免费使用。除了洗澡过程中断了1次电之外，其他的都还好。休息室没什么意思，我们到希斯罗 T4 的观景台来看飞机，这里的视野非常的好，再加上希斯罗的大飞机特别多，可以称之为是飞友天堂了。还能看到我们马上要搭乘的这架空客 A220， 比较有意思的是它的机身是我们中国的沈飞生产制造的，但现在还没有国内航司使用 A220。 这款飞机呢，尺寸比我们的 C909 稍微大一点点，也是一排5个座位的非对称布局。今天我的座位 2A 在飞机第1排的左侧。头等舱乘客会有专人带上飞机，但是这个只开了1个廊桥，然后这个工作人员带着我一路插队，其实还是有点尴尬的，不知道吃瓜群众们会怎么看呢？ Hello, to you to Alpha. Yes, yeah. There you go. Thank you very much. Have a good flight. How are you, sir? 欧洲内航线的商务舱都是这个样子，座位和普通经济舱并没有区别，只是会把你旁边的座位空出来不卖。但是这里作为头等舱乘客，空乘特意给我写了一张欢迎卡片。A220 的这个舷窗面积是非常的大，感觉很通透，视野很好，这一点要比老的737和320舒服得多了。哪位观众可以告诉我，这个人像遛狗一样的牵个绳，在这儿是干嘛呢？不知道是不是错觉，感觉我们的这个小飞机在滑行道上滑行的速度特别快，看旁边的大飞机好像就慢悠悠的很稳的样子，滑行快，起飞好像也很快。大家可以数一数这是多少秒，感觉很快就离地了。这趟航班从起飞到落地一共41分钟，法航居然还能上一盘早餐，还是由这个米其林2星的大厨准备的。
虽然是一个偏甜点一样的冷盘，有无花果，有栗子，不过味道还是很不错的。可以看出法国人对美食的态度还是很认真的。所以当我问空乘你们的餐是伦敦配的吗？我得到的答复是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这个 WiFi 信号灯虽然一直亮着，但其实死活都连不上。不过也没关系，40分钟的飞行转瞬即逝，我们马上就要降落了。降落时还和平行跑道上的另一架飞机飙了一会儿车。Thank you. Enjoy your next flight. Bye bye. Thank you. Bye bye. Hi. Hello. How are you? So you go to Singapore tonight? Yes. Why are we going down the stairs? Yes, because we go by car. Oh. 一下飞机，我们不走廊桥，直接有工作人员开车来停机坪接我们。也就是说，法航的头等舱乘客在巴黎机场转机，不需要自己办理任何转机手续，不需要经过安检，甚至都不需要进入主航站楼，直接就被送到了贵宾室。The restaurant you have is the restaurant of Alain Ducasse. It's a French famous chef. Okay. It's 3 stars. Oh, okay. If you have time, if you are hungry, you should try it. Here we are. Hello. Welcome. 那我们来看一下法航的头等舱休息室，这大概是我见过最有设计感的休息室之一了。大量的采用了法航的这个大红色以及圆形的元素。法航大部分的头等舱航班都在中午离港，所以我在下午到达，休息室几乎是空的，这体验感可以说是拉满了。休息室有一些自然光照，但是因为外面的这个格栅，所以视野不是非常的好。旁边这里是就餐区，一共大概有10几张桌子，可以供20-30个人吃饭的样子。而旁边的这面墙被法航摆得像艺术品一样，里面有一些可以随意取用的蛋糕、甜点、饼干，还有一些糖果、果干、鲜水果等。这些倒是都没什么，但是饮用水为什么要放8种，我真的不能理解。It's really magic. It's hot plate on you. This looks like silver to me. I think it is. Yes. 往里走有一个小酒吧，只有5个座位，感觉比较私密，比较温馨。看酒的陈列，这应该是一个威士忌吧。具体有什么酒，大家还可以扫描这个2维码来看一看。So if you want to get down, because we are in the boarding room, OK， so you have the shop over there. 后面这里的电梯可以下到主航站楼里去，但其实你是完全可以不用下去的。旁边的荣誉墙，大家可以数数法航休息室得过多少奖。再往里面走是厕所、淋浴和休息区。我们先来看一下厕所。休息室里圆形的主题也贯彻到了厕所的设计上，每一个厕所隔间都是这样一个圆形的小罐子，而内部也是既宽敞又非常的有设计感。墙面居然是贴皮的，这是何意啊？这边的备品都是和 Sicily 合作的。圆形的隔间必然造成了大量的空间浪费，这浪费大概也是奢侈的一种表现吧。再往里走是一片休息区，提供了一些躺椅。最里面还有2张可以平躺的床。再往里走是4-5个淋浴间，淋浴间的风格和刚才的厕所比较相似，那墙同样也是用皮革进行了包裹。这里是提供了全套的 Sicily 的备品。大概是因为淋浴间不分男女，所以拖鞋准备了2双，一双大，一双小。And this is the spa. This is the spa of Sisley. 整个休息室的最里面是 Sicily 的 SPA， 有一些付费项目还挺贵的，但有一个半小时的面部护理体验是免费的，等会儿我们试试。这里是有一个露天的吸烟区。
休息室的经理还向我展示了他们在奥运期间刚刚开放的 VVIP 房间。Okay, so this is one of your private suite. Yes. Hmm. Available with another private terrace. Oh, okay. 基本上属于一个酒店套房的配置，有客厅、阳台、卫浴，还有一间独立的卧室。同时还可以打开隔断，2个套房合2为1，变成一个更大的套房。那如果你不差钱，而且不想和外面休息室的普通人混在一起的话，可以考虑付费使用这个私人套房，收费标准是3小时3200欧元。逛完了整个休息室，我们坐下吃个晚饭。这里把菜单翻译给大家参考。酒水单这里也给大家展示一下，感兴趣的暂停看，就不翻译了。休息室里所有的金属餐具都是纯银的，质感非常不错。所有的陶瓷餐具则来自法国博图。工作人员为我开了一瓶布鲁诺白中白香槟。这道前菜是酥皮鹅肝冻，我觉得这个东西有点像小时候吃的那个梅林火腿，不知道各位是不是也有这个童年回忆啊？当然了，这个里面有鹅肝，制作也更加的精致。总之就是肉感很足，吃起来很有满足感。这个伊比利亚火腿就没有太多可说的，正常的好吃。不知道是不是刚才看到的那个机器爆出来的。那这道应该就是最传统的鹅肝的吃法了，配上烤热的黄油面包和一点点果酱，这个应该是吧。这道3分熟的菲力牛排品质如何，应该都不用我多说了。曾经我是一个坚定的美式牛排吹，而看不起法式牛排。现在我承认是我没见识了，是我没吃过正宗的好东西。这道海鲈鱼还有后面的烤鸡三明治都非常的不错，而工作人员给我配的这一瓶酒怎么样？大家可以评价一下。我不太懂，只是觉得这个光影好像挺独特、挺漂亮的。餐后点了一个香草冰淇淋。经常用纯银碗装冰淇淋的小伙伴都知道，这是一个很愚蠢的行为，因为银的导热性太好了，冰淇淋化得非常快。吃完饭，我来做这个半小时的免费面部护理。我之前从来没用过任何护肤品的，第一次当了一把精致男孩，效果很明显，你们看。离起飞还有一会儿，我们去戴高乐机场的 T2E 航站楼逛逛。这里装修还挺漂亮的，也很大气，而且能看得出设施也是非常用心了。在这里转机应该不会太无聊。航站楼的尽头刚好朝西，我愿意相信这一片大落地窗就是给人看美丽的夕阳的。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欧洲机场的这个物价，一片三明治5-6块钱，一瓶可乐3.7欧。逛完了，咱们坐电梯回去休息室，然后从休息室的另一侧出去，直接坐车去登机。4辆保时捷卡宴在这里等着4位头等舱乘客。This one, right? Perfect, thank you, sir. So now you're going back To Singapore. to Singapore, okay? Yes. So all your cars are the same model? Yes, yes, It's a Cayenne? exactly, yes. Have you been to Singapore? Yes, 2012. Okay. So now a long time ago. Did you But- like it? I like city like Singapore because it's safe, it's beautiful, it's clean, and it's very comfortable. I don't like cold weather. For me, it's the best place for me. We only have summer in Singapore, Yeah. so we'll prefer to travel to places in winter, in autumn. Yes, I can understand. Yeah, I understand. 在经过停机坪的时候，又可以近距离的欣赏这些庞然大物。很
很快就到了我们今天的登机口。这就是咱们今天要搭乘的飞机了，一架机龄16年的波音777-300ER， 4舱式布局，头等商务超经经济。咱们今天的座位在第1排的最右边。搭电梯上到廊桥，和登机大部队短暂会合，然后咱们走这个专门为头等舱旅客预留的廊桥登机。法航给4位头等舱旅客使用一个廊桥，而其他的200多位旅客使用另一个廊桥。Hello, good evening. Hello, welcome on board. Welcome on board, sir. Je pense qu'il est en réel, parce que c'est ça. Welcoming first class right here. So enjoy your flight. Okay, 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Bye bye. Sorry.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Your seat. 我提前打好了招呼，要第一个登机，这样就可以不打扰其他乘客，拍摄一下头等舱的全貌。法航的头等舱不算特别的奢华，但是给人的感觉很优雅，使用法国国旗的颜色作为主色调，整体的布局倒是和卡塔尔航空 A380的头等舱有点像，而且座位边也是有这样一个小台灯，我记得卡航也有吧。右边的小盖子打开，里面有更多的座椅控制，这里还有一个氛围灯，里面是遥控器、插座，还有降噪耳机。整个座椅是非常的长，占据了4个舷窗的长度，所以非常可惜，咱就没办法一键3连了，只能一键4连。据说法航今年还要更新座椅，把长度增加到丧心病狂的5个舷窗。前面娱乐系统的屏幕大小还可以，而且也支持触摸，但就是离得太远了，一个是显得有点小，再一个也根本摸不到啊。这里有一个还挺大的小抽屉，可以放下鞋加上背包，上面则是摆好了一条大红色的毯子，还有一次性的拖鞋。注意这里是有安全带的，所以其实可以坐1个人，应该也是类似卡航，可以面对面吃饭。And for the pyjama, which size would you like? What do you think? Here it is. Et voici. Thank you. 洗漱包有红白2种颜色，我拿到了一个白色的，里面的东西等会儿我们起飞再看。睡衣的包装是这样的，有点像一个文件夹。睡衣的第一印象也不错，等会儿起飞后我们换上看看。登机后，机长从驾驶舱出来，亲自和每位头等舱乘客打招呼。It's the first time I see something like this. The captain comes out to talk to the passengers. I have time. My work is done, so I'm ready. So now I have to. 机长向我简单的介绍了今天的飞行时间和飞行路线，以及我们会耗费燃油118吨。To meet you, I am the chief purser. I'm happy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Nice to meet And I hope you'll have a nice flight. Yeah. 机长之后就是客舱经理也来送上问候。今天的迎宾香槟是哈雪的千禧白，品质相当好的一款香槟。Madame, Monsieur, bonjour et bienvenue à bord. Welcome aboard, ladies and gentlemen. Ce film concerne votre sécurité. Merci de nous accorder votre attention. For your safety and comfort, please take a moment to watch the following safety video. Chaque fois que ce signal est allumé, nous vous prions d'attacher votre ceinture. 法航的安全视频非常值得一看，大家可以自己去网上搜搜。那随着安全视频的播放，我们滑向跑道准备起飞。这里是路过了法航的总部，非常古朴的一栋建筑。这种立交道口总有一种自己在坐火车的错觉。此时画面左边出现的是我们今天见到的第2架协和飞机。最后我们来到08左跑道准备起飞。 We wish you a very pleasant flight.
们飞机的起飞时间是9点多，刚好是饭点，但是在休息室已经吃得很饱了，所以让空乘直接帮我铺床睡觉，醒了之后再吃饭。这张厚厚的床垫一看就非常的舒服。那趁这个功夫，我们到厕所来进行一下今日的测评。这个厕所会比普通的经济舱厕所稍微大一点点，但也没有380上的那么夸张。这个是化妆棉还是什么的，叠成了花的样子。洗手液和休息室同款。洗手台上摆了4套牙膏牙刷，4位乘客正好1人1套，备品也都是和 Sicily 合作的。这边还有一些一次性的擦手巾。那我趁机也是换上了睡衣，这款睡衣裁剪得很合身，面料也柔软舒适，给大大的好评，带回家穿了。回到座位，床已经铺好了，空乘还在床头放了水和巧克力，类似于酒店的夜床服务。每一个座椅都有这样全高的帘子，休息的时候把帘子拉起来，基本上就是一个完全私密的空间，这样就显得相当的舒适而且温馨了。睡前咱们来开箱一下过夜包，这里是一个 Sicily 的4件套，还有一个眼罩，有一支法航 logo 的笔，这个笔沉甸甸的，质感很好，还有一个木质的小梳子以及一次性的耳塞，居然还提供了一本小的说明，教你怎么用那4小瓶护肤品。然而这对我来说并没有什么卵用。关灯之后看一下效果，隔壁的乘客还在吃饭，会有一点灯光透进来，不过已经算是很私密了。各位晚安，明早见。一觉醒来，航程过半，去洗手间洗漱一下，准备吃饭。法航也是该花花该省省，这个牙刷牙膏用完了居然就不补了，还得我主动去找空乘要。其实从环保的角度来说，法航完全可以提供一个小盒子，这样牙刷就不需要用一次就丢了，这样会不会更好一点呢？在我洗漱的时候，空乘已经帮我整理好了床铺。从洗手间回来就拿到了菜单，咱们准备开饭了。这个大概是我见过飞机上最大的菜单了吧？这位应该是一位比较著名的米其林3星大厨。第一页是法文的菜单，看不懂，咱直接翻过去看英文的。这里把菜单给大家简单的翻译一下，供各位观众老爷们参考。后面是这位据说在法国排名第1的侍酒师，专门为法航挑选的机上酒单。在后面就是烈酒、啤酒、茶、咖啡、软饮、果汁等其他的一些饮料，大家可以自己暂停看一下。这个小桌板面积是真不小啊，大概是考虑到2个人面对面就餐的需求。前菜是鱼子酱和带子，空乘为我推荐了这2款白红葡萄酒，分别用来搭配前菜和主菜。带子鲜甜可口，晶莹剔透，配上的 escabeche 酱是甜酸口的，确实很适合作为开胃菜。鱼子酱嘛，是头等舱的老演员了，这个咱就不多说什么了，吃它就完了。我的第一道主菜是烤鸡腿肉，我个人觉得这道菜的观赏性大于它的实用价值，上面配的这些漂亮的鲜花真的是让人不忍心动筷呀。鸡肉的口感是非常不错，但说实话味道稍稍有一点腥，幸好法航提供了2种不同的芥末酱，合理的搭配酱料，让这道菜得到了一个升华。我的第2道主菜比较神奇，点的时候只看到了 beef， 以为是牛排，没想到居然是这种造型怪异的意面。里面的这个牛肉馅儿是油封腌制过的，非常的软嫩，但是口味偏淡，可以自己调味一下。法航的这个沙拉还是挺有意思的，它是提供了10来种原料，让你自己选择搭配 DIY 的。
我跟空乘说了要鳕鱼、鹌鹑蛋和芦笋，其他的就看着帮我搭配吧。出来的成品效果还不错，沙拉醋也是提供了树莓榛子和意大利香醋2种选择。沙拉之后，空乘又端上来了一大盘奶酪，奶酪应该也算是法餐中必不可少的一环了。毕竟谁能在饭后拒绝一块充满着青霉素的蓝纹奶酪呢？这个东西真的是越吃越上头啊！最后是甜点柠檬派和香草冰淇淋。这个时候飞机突然又颠起来了，幸亏我已经吃完饭了。平稳之后，空乘又送上了热茶。飞机上喝茶很平常，但是这么一盘上来的，我倒是第一次见到。头等舱旅客可以全程使用免费的 WiFi 服务，法航的这个 WiFi 速度还可以，但是连接不太稳定，据说明年会升级成更好的星链网络。吃完饭还是有点犯困，准备再休息一下。这个遮光帘效果还是很不错的，但是我发现它有点漏光。你看外面的阳光会透过来一点到这个机舱内壁上。当时没觉得什么，但现在看录像总觉得这个大红色的毯子盖在身上有点奇怪呢。落地前大概1个半小时起来吃最后一顿早餐，这个是按法国时间算的啊。其实在我们的目的地新加坡现在已经是下午3点多了。这个法国正宗的可颂很好吃，但就是一地的渣，很不优雅。这道法式吐司应该也是我吃过最好吃的了。你看它这么松软，甚至让我都一度怀疑它到底是蛋糕还是面包。Ladies and gentlemen, Captain, we will start descent to Singapore in a couple of minutes. 吃完早饭，飞机刚好开始下降，乘务长来送上了最后的告别。Hi, did you like your flight? Yes, absolutely. Thank you for being with us, and see you next time. Hope to see you again. Yeah, of course. Thank you so much. It was okay. Yeah, it was a wonderful flight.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Wow, Mr. Liu. Mr. Liu. Bye bye, bye bye. Hope to see you next time. 飞机停稳，舱门打开，头等舱旅客第一个下飞机。但法航的服务并未在此结束，每一位头等舱乘客都有专人举着名牌，开着电瓶车到登机口来接。那最后就跟大家讲一讲我是如何超值搭乘法航头等舱的。其实很简单一句话，就是值机时升舱。可能有观众会问了，是不是可以里程兑换呢？其实可以，但是仅限法航白金会员才能兑换。我飞得很少，所以根本就不够资格。但是在伦敦值机时，法航给我开出了一个我无法拒绝的 offer， 只要1900英镑就可以从商务舱升级到头等舱，并享受100%的头等舱服务。这样算下来，商务舱的机票加上升舱的费用，飞一趟的总开销不过3万元左右，是不是血赚啊？好，那今天的法航头等舱体验就到这里了，我们跟接机的小姐姐说声再见。Thank you. Thank you. 拜拜。感谢各位的收看，我是金毛评测犬，咱们下期再见，拜拜。